秒开油管 P 站就用西部时间 www.sport。北京时间3月19日 ，NBA 常规赛爵士主场迎战快船，爵士在首节就取得了10分的领先，第二节爵士更是打出了20-0的进攻高潮，三节结束时爵士领先多达37分之多，最终爵士121-92大胜，送快船3连败，爵士拿到2连胜。比赛数据：爵士戈贝尔19分16篮板2助攻2盖帽，沃克13分4篮板5助攻，康利8分，克拉克森20分8篮板5助攻，盖伊9分9篮板。快船雷吉7分，祖巴茨9分6篮板，小莫里斯5分2助攻，巴图姆2分，麦恩14分。本场之星戈贝尔和贝尔本场比赛统治内线前11，投8中，效率极高，让快船难以招架，最终帮助爵士拿到大胜。本场高光戈贝尔暴扣得分，盖伊劈扣遭大帽，祖巴茨补篮得手，克拉克森上篮打进比赛。回顾比赛开始后，爵士连续进攻得分，在奥尼尔命中3分之后，爵士10-2开局。之后，祖巴茨进攻得分，沃克命中3分，戈贝尔补篮得手，雷吉命中3分，小莫里斯罚球命中，雷吉进攻再中，帕斯卡尔跳投命中，巴图姆上篮打进，帕斯卡尔连得4分，万恩命中3分，盖伊上篮打进，爵士领先10分。紧接着，考尔顿命中3分，盖伊3分回敬，首节结束，爵士30-20领先。次节，克拉克森连得5分，肯纳